胜利就在眼前，大结局了！我的胜利在哪里？游戏不动了，奥皮拉鸟摔倒了。这位客人是谁？奥皮拉，就像你去过监狱又回来了，让我收拾一下你。用手术刀切开奥皮拉软泥，我必须全部清理干净。你显然不属于这里，我把你缝好。我们会清洁奥皮拉，你看起来焕然一新，打入怪物精华。我的病人醒了。现在是什么？我在哪里？在哪儿？会不会在这里？不，也不在这里，一定是在别的地方。谢谢。你在找什么？我的孩子们！你的什么？我的宝贝们！妈妈来了！敲门时，我必须离开这个世界。我需要回到游戏中。你在做什么？天哪，鸟好愚蠢！游戏在召唤我，让我回去！天哪，天鹅羽毛，这太疯狂了！我一点也不在乎，我还想玩。没有所有的角色，游戏就失败了。算了，我看抖音。在这里，丢失的角色之一。我必须去那里，快点，走开！小声点，你为什么这么大声？帮帮我！你在这个视频下点的赞越多，鸟的声音就会越小，起作用了。怎么了？奥皮拉鸟在我们手上，太棒了！该激活我的狩猎无人机了。奥皮拉狩猎开始了。珍宝乔西在哪里？这会是帮助我们的人。看看我发现了什么，把它从那里摇出来。嘿，宝可梦，我来试一试。我的尖叫到哪里去了？我确实关掉了你的音量。皮卡，你为什么要叫醒我？责怪他。皮卡！谢谢你给我们这个绿色的怪物，它是我的玩具，该交换了。好吧，给你，勒索者交换皮卡丘。皮卡，我们来收拾一下你吧，亲爱的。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，我用什么工具？我该怎么办？南希，帮帮忙！游戏结束了，所以南希，别玩了。好吧，我们从哪里开始？将军，你可以帮我吗？绝对的。首先，你需要摆脱这些碳，这并不容易。这是一个想法，用你标志性的尖叫。我们需要在所有的伤口上贴上补丁，但是我们如何获得绿色的布片？我知道，你是个大师。垫子是很好的捐助者。它太脏了，没什么大不了的，我给它洗个澡。关键是用洗涤剂要大方，越多越好。好了，更多，洗掉你所有的脏东西，我的绿色朋友，你会超级干净的。珍宝乔西，你在发光。
小绿没有回到比赛中，你还笑什么？我的怪物精华成功了，你是个天才。我知道，这是我的天才舞蹈。好了，我们去找另一个玩具吧。说皮卡，众人来了。嘿，你见过这只鸟吗？没有。你告诉我才可以得到玩具。皮卡，皮卡，够了，我走了。我们在哪里？他在这儿。我一个字都不会说的。看到了吗？抓住他！斑斑丽娜在哪里？我一点都不知道。他没说真话。不要涂粉色的，放手！行，这是你的玩具。哦不，可怜的斑斑丽娜，她经历了好多。我知道一个办法。哦不，南希又在玩了。宝贝，我该如何拯救你？我独自一人。行，我来了。嘘，你会吓跑我所有的热情的。他会好的，我得把脑子弄出来，切个整齐的切口。有内伤，他会没事的。我不知道。大脑还活着，我们把它放在盐水里吧。我们如何处理身体？没用，他已经死了。可怜的斑斑丽娜，扔掉这个垃圾。我有一个新的斑斑丽娜的身体，这是一个芭比娃娃。从现在开始，我们要利用这个玩具，清理掉多余的东西，还有漂亮的头发。太激进了，准备好迎接你的高光时刻吧，娃娃。这个宇航服看起来不错。展开布料，标记并剪下正确的轮廓。这太有趣了，这一关很难通过。就是这个奥皮拉鸟，我一定要抓住这个机会。对不起，小姐，你以为你是谁？你是我输的原因。我是更新版的斑斑丽娜2.0版。我们加上蝴蝶结。不，耶！不要忘记大脑。我们把大脑放回去。最后一步，我的怪物精华，加油，斑斑丽娜！成功了。没时间跳舞。这个巢穴很可疑。一支箭，要一支，保护你自己。我接受挑战，屈服吧，手！我投降，我投降，我赢了。告诉我小鸟在哪里？就在这里。谢谢你的帮助。斑斑可能在哪里？任何地方。这个嗡嗡声是什么？为什么会有一架无人机？为什么它在这里？你在这里，小鸟！不要碰它！你来对付我！求求你，修一下我的宝贝斑斑！斑斑，你对它做什么？过来，宝贝，我来修好你。为什么会有洞？这个吗？是我的狗干的。放下它，斑斑，这不是玩具，放开它。可怜的东西。为什么有这些马克笔印儿？这个，我妹妹喜欢在斑斑身上画。为什么会有软泥？软泥，这很容易，外星人绑架了他，但是他们归还了他。明白了。这样的话，开始工作吧。
看起来它很快就会好起来的。加上一些红色的颜料。斑斑，焕然一新，你是个天使，还少了我的怪物精华。再见，斑斑，成功了！现在我可以回家陪我的孩子了。小鸟，我会想念你的，我也会想念你的，亲爱的，待会儿见，奥皮拉鸟，飞吧！现在我的游戏结束了，再见，朋友们。我有一个更好的点子，看看这个娃娃，我从哪里开始？还有很多工作要做。我会助你一臂之力，我会成为一名玩具外科医生，我是一名美容师和化妆师。病人在哪里？放轻松，我会尽快治愈你的。耶，手臂状况很糟糕，但是可以修好。首先，我们把脏衣服处理掉，这件连身衣无法修复，破衣服可以回收。别担心，你会得到很好的照顾的。纱布够了，缠上绷带。现在我要把关节放回原位，完成，固定上手臂。现在它可以恢复了。我想知道玩具受伤需要多长时间才能痊愈。我想好了，我们把绷带解下来。耐心点，我们快拿掉了！耶，我的手臂又健康了。你是个很好的病人，保重！我的工作完成了。南希从这里开始。南希，照顾好病人，我很乐意。你会容光焕发的，娃娃。我们先清理掉所有的污垢。现在我们要加上保湿和滋养的乳液，我们带上面膜20分钟。同时，我会做你的头发，我无法弄掉口香糖，剪掉是个方法。我的头发，别害怕，我会把口香糖去掉的。终于，摘下面膜，接下来洗澡时间。柯林，这个娃娃真的需要洗个澡。你说的对，我已经准备好淋浴间了，洗个热水澡。柯林，不要偷看。谁在唱歌？听起来就像碧梨爱丽丝，好像是从洗澡间传来的。这个娃娃是个天生的歌手。伙伴们，听听。感觉就像我们在听碧梨爱丽丝的音乐会，太酷了！我用光了所有的热水，太棒了！你的演唱会太棒了！现在我们为你找一套衣服吧。公主，不！叛逆者，不！好的，我有另一个想法，很前卫，但是你会喜欢它的。我们从头发开始吧，梳头发，修剪，完成。啊不，我漂亮的头发！别担心，我们会染它的，完美的颜色。把染料彻底涂抹在发根和整个头发上。我们用锡纸包上头发，然后等待。3、4、5，该去掉锡纸了。结果比我预期的还要好。接下来，装扮，裙子、裤子、鞋子、T 恤，还有配饰，搞定。我很想去听他的演唱会，
我也是的，看看最终结果吧。哦，哇哦，耶！它简直就是碧梨爱丽许的翻版。它需要一个舞台，派对开始了。碧梨只为我们唱歌。哇哦，你修好了我的娃娃吗？我想拍张照，和我一起吗？好的。不，和碧梨爱丽许一起。拍吧。太酷了，这给你的。一袋糖果，相当不错。再见，我累坏了。这个任务很有挑战性，我们需要喘口气，到外面呼吸点新鲜空气。这什么？这个可怜的小玩具正在寻找寄养家庭，看起来很伤心。我们帮助他。可怜的东西，耐心点儿，眼镜得拿走。首先，移除奇怪的绿色软泥。你是怎么弄得这么脏的？这件毛衣应该尽快弄掉。怎么会有这么多虫子？我们需要立即弄掉它们。你们不属于这里。一个小玩具怎么可能有这么多垃圾？但是我不是一个放弃者，我会把它全部清理干净。啊不，病人受伤了，伤口必须马上处理。先消毒，现在可以缝上了。啊不，不要动手术，我觉得好难受。别担心，我会很整齐的，不会留下一丝痕迹。好了，就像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。你终于看起来像一只鸭子了。我们所要做的就是好好洗你。柯林，给病人准备洗个热水澡。浴室任你支配，需要有很多泡沫。鸭子好久没洗澡了。浴缸准备好了，把鸭子放进来。我们现在就给你打扮，我们洗掉所有的污垢。为了让玻尿酸鸭开心，一群橡皮鸭姐妹来找它了。香喷喷的泡沫浴是有史以来最好的东西。现在我们要擦干你，它太可爱了。我们从头部羽毛开始。好了，什么衣服适合你？蓝色和黄色的呢？这是今年的潮流，你穿起来会很好看的，你不同意吗？我敢打赌，是的。我们试试吧。你觉得怎么样？不好吗？为什么不呢？我不明白。我需要你的帮助。这只鸭子什么都不喜欢，没有什么是它满意的。我想我知道一个方法。玻尿酸鸭，你需要帮助，我会帮助你，让你的生活充满快乐。这需要一个小手术。我先给你全身麻醉，这个剂量就可以了。你睡着了，做个美妙的梦。我要开始手术了。手术刀，镊子，现在是最重要的部分。我给你一颗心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可以享受你的生活了。心脏完美契合，手术很成功。醒醒，拉拉凡凡，看看你改变了多少另类的女孩。现在我们可以很容易的为你挑选一套衣服了。我差点忘了眼镜。你看起来好漂亮，宝贝。我相信你现在可以轻松找到家人。加油，本。我们休息一下吧。终于，走路好累，真可爱，本。迷人的拉拉凡凡正在寻找一个家庭，我们留着他吧。好的，我不能对你说不。多么漫长的一天，太忙了。这谁？可怜的东西，你经历了很多，
你很幸运能落入正确的人的手中。我们可以帮忙。不，我自己可以搞定。我们开始吧。软泥会让所有的脏东西都消失。恶心！现在我要擦掉黏糊糊的污垢。太棒了！该修补肚皮了。别生气，泰迪，你的脸颊会发光的，爪子也是的。怎么样？但是你为什么没有高兴的容光焕发？难怪电池。等等，熊，我需要什么样的电池？伙伴们，告诉我哪种电池对熊很好？1、2还是3？在下面写下评论。准备好了？好了，现在你闪闪发光了。朱莉、南希，看看，又一个玩具得救了。你是我们的骄傲和喜悦。和我们待在一起，小家伙，我们会给你办个派对。客人来了，我去开门。是谁？哦，哇哦，这太疯狂了！天线宝宝，你朋友情况不好，别担心，我们会救你的。这是谁？你还能救他吗？拜托，可怜的东西，我会尽力而为的。坚持住，小波，你会没事的。初步检查。四肢完好。你们来这里干什么？你们不能在这里，这里是手术室。克林，把他们赶出去，小家伙们在外面等着。好的，我们开始吧。背伤，这真是一场灾难！你敢？你们这些讨厌的虫子，你们不属于这里。恶心！怎么样？这是最后一个，你太敏感了。我们继续拿掉所有的异物。这个芯片坏了很久了，该让你摆脱困境了。完成，南希，接管病人。谢谢你，朱莉。好的，小波，我们开始给你洗洗吧。你可爱的脸会一尘不染的。现在我们清洁耳朵。哦。你最后一次清洁它们是什么时候？完成，这是我最喜欢的一集，你喜欢吗？很抱歉打断你们，但我们已经完成了，太棒了！准备好，小波，你很快就会得到一个新的芯片。天线，接收信号，有用吗？稍等，哦耶！肚子像新的一样好，你们也想看重不重吗？当然！哇哦，这是一个奇迹！绝对的，我们会结婚，然后过上幸福的生活。我累了，我要睡觉了。发生什么事？我们在哪里？我不知道，但是我们的房子在那边。甜蜜的家，它变小了，它真的是的。我们需要一个更大的地方，绝对的。这是完美的新家，你说的太对了。我们搬走所有多余的东西。肯，我需要帮助。现在你可以弯曲你的手指了，没有你我做不到。随时，我会搬走衣柜，我会把蜡烛拿走。我的衣服不是为建筑裁剪的，这是一个点子。我的缝纫机一直在我身边，我会缝制一件工作服。你在做什么？我缝了一件新衣服。它是给谁的？当然是我。我试穿。不，我们需要更多的粉红色。太棒了！现在好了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哦耶，我喜欢它。
肯，我看起来可爱吗？你很可爱，给我一个工作服怎么样？来试试看，像手套一样合适。你现在能帮我收拾房间吗？当然，我有个点子。平板电脑，没错。首先，我们要拍一张房间的照片。接下来是什么？把图片中的沙发擦掉，它在现实生活中消失了。该擦掉架子了，还有衣柜。哦，哇！这太疯狂了！擦掉画，还有一株植物。我可以试一试吗？我可以。我要拿走这个钟表。太棒了！你准备好了吗？我们开始吧。哇！我们有建筑头盔。我等不及要开始了。我们需要画一个设计草图，用这支铅笔。真正的魔法即将发生。这是我们的房间的基地。我可以画一幅画吗？画吧，谢谢。我可以建造任何东西，任何我想要的东西。哦耶，我是个建筑天才。肯，是什么？你最好把铅笔给我。行，我会自己做一个框架。再多做几块。全部完成，铅笔搞定了。肯，你觉得呢？哇哦，芭比，你在我的这边，随便。啊？肯，你现在在我这边，回到你的那边。我们需要一堵墙，几乎完成了。我要做的就是拧紧螺丝。哦天啊！钻头不动了。嘿，你需要帮助吗？哦耶，我真的需要。给你锤子。哇哦，谢谢。肯，我建好了。我来了。你是怎么到这里来的？小菜一碟，这里没有墙，没有足够的材料。随便。我的关注者已经想念我了。我应该选择哪种油漆的颜色？肯，你觉得呢？两个都很棒，总得选一个。哦不，我的脸！我的关注者们会很害怕的。我会修补的。我要哪张脸？这个。待在原地。哎呀，谢谢。我回来了。哪种粉色最好？这个会很好的。现在我可以上色了。哇哦，成功了！这是一场粉色的灾难。芭比，闭上你的眼睛。我有一个惊喜给你。这个粉色需要很饱和。完成，睁开你的眼睛。漂亮。我喜欢。但是肯，我们的房子没有屋顶。没错，做点什么吧。你喜欢哪种瓦片？没有粉色的。好了，现在我们有了完美的颜色。酷，我们做了个屋顶。哇哦，太棒了！屋顶已经准备好了。这是什么？我知道该怎么处理它。你确定吗？耶！它非常适合装饰墙壁，还有窗户。非常好，我做了一个牌子。这个房间是我的。我也想要一个牌子。这是芭比和肯的家。这样不行。为什么会这样？我会为你做一个新的牌子。肯的家。谢谢，只是需要换个地方。换衣服，我们已经完成了建造。我们需要家具。我在找床。这是送货员。
这应该够了。你的东西，有人吗？是娃娃吗？钱是真的。好的，我的快递，好重，我会帮忙的。快到了！哎呀，终于！多谢你的帮助。我们看看里面有什么。一个抱枕，就是这个东西。你确定吗？当然。看，床铺好了啊！我也试一试。成功了！我们的房子太棒了，我很喜欢它。谢谢你，肯。这个房子是用爱建造的。